样说爱你。你的爱给了我温暖和快乐，你的爱给了我勇气和力量。我要对你大声的呼喊，我爱你。我要对你大声的呼喊。萱萱小朋友和他的妈妈。大家好，我叫萱萱，我今年六岁了，这位是我的妈妈。大家好，欢迎你们。好的，今天这个作品呢，我觉得看上去很有意思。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一定很想学吧？别着急，在学做这个作品之前，我们还是先在自己的周围寻找一下所需要的材料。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快点准备好，和我们一起找材料吧。左手动，找材料，我们一起找材料。找找找材料，找找找材料，东找找，西找找，我的材料找到了。我们需要准备纸盘、套袖和卡纸。好的，材料已经找好了，接下来呢要活动一下我们的手指啦。来，让我们一起说，食指拇指碰碰，食指中指并拢，做把剪刀剪剪，我的手指好灵活。好的，吴宇老师，我们的手指已经活动开了，接下来赶快教我们怎么做吧。首先我们需要一个纸盘来做大象的头。哎，今天吴宇老师教我们做的是大象啊，我相信小朋友们都非常熟悉大象。大象有什么特点呢？对呀、大象有长长的鼻子。哇，真的说的没错，那赶快抓住它的特点，我们一起来做吧。我们常见的大象是灰色的，所以我们要给纸盘涂上灰色，在纸盘的背面涂上灰色。涂好晾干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接下来我们用涂好颜色的卡纸来做大象的耳朵。
们在卡纸上画出大象的耳朵。画好后，将卡纸对折。用剪刀把大象的耳朵剪下来，这样我们一次可以得到两只大象的耳朵。好，这个步骤呢，我们会用到剪刀，所以小朋友们一定要注意安全哦。对了，剪好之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接下来，我们将大象的耳朵粘在大象的头上。像老师这样粘，粘的时候要注意对称，粘好后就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我们在盘子上画出大象的眼睛，来做大象长长的鼻子。首先我们要在大象的头上画一个圆形，像老师这样，然后用剪刀把它剪下来。我们可以把手伸进去试一试，如果不合适可以把圆形给扩大一些。好，我们看到在纸盘的当中剪一个洞，然后呢来做大象的这个鼻子，这个方法很好啊，看上去做出来的作品也很形象。小朋友可以想想用这个方法还可以做成什么其他的作品呢？我们一起来试一试吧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套袖，小朋友也可以找出家中的这个废旧的这个衣袖啊，征得爸爸妈妈的同意以后呢，可以把它剪下来。我觉得这个女士的长筒袜也可以啊，当然用之前把它洗干净。也要征得妈妈的同意哦。哎，最好不要用这个全新的啊，用一些这个废旧的，然后洗干净，也可以用来废物利用做手工作品哦。用套袖从圆孔的一头穿过来。将它固定在大象头部的背面，我们请双面胶来帮忙。粘好后就是这个样子，下面我们可以套在手上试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象。我的做好了，你们呢？我们的也做好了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看一看，丽爸爸做的这个，哇，充分的利用了这个长颈鹿的这个特点啊，长脖子。虽然我的胳膊不是很长，但是呢，用来代替长颈鹿的脖子已经足够了。可以的啊，非常的高傲，因为你们够不到的地方我都可以够到。好，来看我做的。啊，是什么呀？哇。哇哇，看明白了吗？这是小青蛙的舌头，就是只要有苍蝇啊蚊子在它面前飞来飞去的时候，它的舌头就哇，很长。的确，小青蛙的这个舌头吐出来之后呢，还是非常长的啊。哇，就吃到了一条虫子是吧？对对，它吃进来。哎，都很形象。那让我们来看看小朋友做的吧。好，一起来看一下。来，轩轩，你做的是什么动物？象。啊，来，象鼻子动一动。很形象，对不对啊？哎，耳朵像什么呀？你觉得？扇子。啊，像扇子。大大的扇子，是不是啊？真棒！也非常形象，来为自己鼓鼓掌，小朋友。真棒！好的，今天的手工作品我们大家都已经学会了，不知道我们的好朋友木木有没有学会呢？哇哦，木木也学会了。第一步，做大象的头，将纸盘涂成灰色。第二步，做大象的耳朵，将卡纸对折，在上面画出大象耳朵的轮廓，并且剪下来粘在大象头的两侧。第三步，画出大象的眼睛，
第四步，做大象的鼻子，在眼睛的下面画一个圆，顶掏空，然后将袖子穿过去固定好，这样纸盘大象就做好了。这是我做的小蛇，看它可爱吗？这是我做的小鱼，看看还会吐泡泡呢。这是我做的小牛，看它还会吐舌头呢。太好了，我们大家都学会了。那今天真的是要谢谢我们的薇薇老师，谢谢。那最后让我们一起喊出我们的口号，来一起说：食指拇指碰碰，食指中指并拢，做把剪刀剪剪，我的手指好灵活。小朋友们，再见。在下周一的巧巧手中，我们要学做帆船。我们所需要的材料有：彩色纸盘、纸杯、板粘纸。哎，我是大哥。嘿，我是摩尔。全小燕子穿花衣。哎，你别唱了，别唱了，你还是放过我吧，道哥。哎，你知道小燕子长什么样吗？小燕子长得……这有两张图片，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哪一张画的是小燕子呢？第二张是小燕子，因为它的尾巴像剪刀一样。电视机前的小朋友，你们答对了！你们真是太厉害了！哦，有情况，大哥，有情况了！有情况，我们快去看看！小蝌蚪也来变变变！当当当当！哈哈，是一朵漂亮的花！哈哈哈哈！啊，我们休息一下吧，西西。好呀，我们来吃点东西吧。这么多好吃的呀！这里有坚果。坚果哦，谢谢西西。停停停！哦，小朋友，大哥来考考你们，吃坚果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牙齿把它咬开吗？不可以，这样会伤到我们的牙齿。小朋友们跟道哥一样棒，一样棒！咕噜咕噜，西西，你看这个坚果还带着壳呢，我们不能用牙齿去咬哦。那怎么打开呀？怎么办呢？哎，快看，我们可以用它来把坚果打开哦。该怎么用呢？哎，我们来把它给砸开吧。停停停！哎，摩尔，为什么喊停啊？摩尔来考考你们，是应该把榛子放到坚果夹的中间夹开呢，还是用坚果夹砸开榛子呢？应该把榛子放到坚果夹的中间夹开。耶，答对啦！西西，小咕咚，还是让我来帮你们吧。这些够你们吃的了，我先去忙，你们继续忙。谢谢妈妈，谢谢。哇，西西，好好吃呀。对呀。西西，我们吃完了，把这里收拾干净吧。好的，我来收拾。停停停！哎，摩尔，怎么暂停了？小朋友们，你们发现问题了吗？我们不能用手拿坚果壳，容易划伤我们。哦，太棒了，小朋友，你们答对了。西西，不行不行，果壳太硬了。我们还是用抹布，然后把它先放到盘子里，这里有垃圾桶。好啦，收拾干净喽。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都学到了什么呢？知道就和我们一起唱吧。吃坚果要牢记，坚果外壳要除去，使用工具要正确，收拾果壳别大意，带壳的坚果不能用牙齿直接去咬，要包
尺。小朋友们要在大人的帮助下收拾坚果店。收拾果壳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果壳很坚硬，会划伤我们。我是道哥。还有我，我是摩尔。小朋友快看，这个是钟表，你看现在少了哪几个数字呢？3、6、9。啊，小朋友们太棒了，我们现在把它贴上去吧。3、6、9。哇，小朋友们太棒了。嘿，不过呀，小咕咚还要考考你们，看好了。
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绿泡泡。咕噜咕噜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咕咚。叮叮，我是你们的朋友，我叫叮叮，我能听电话、看视频、聊作品、听微博，你们一定要记住我。嘿嘿，咕噜咕噜，绿泡泡，玲玲，小咕咚今天好高兴，好高兴啊！小咕咚，我知道你为什么这么高兴了，因为今天啊，我们又要公布幸运小观众的名单了。对呀对呀。叮叮，好的，现在就让我们来上课吧。他们是陕西省西安市张汉文，四川省乐山市王毅。哎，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在今天的巧巧手里，我们又和大家一起做了一件很棒的手工作品，有没有和我们一起来做呢？请把你的手工作品拍成照片寄给我们，凡是来信的小朋友都有机会获得我们送出的精美礼物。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不要再犹豫了，赶快行动起来吧。咕噜咕噜，知道怎么联系我们吗？和我们一起发条微博和我一起分享吧，艾特我；传张照片和我一起分享吧，艾特我；拍段视频画张图画寄给我，寄信地址一定要记牢，要记牢哦。北京市108信箱，一二三信箱，回书栏目不动手，不敢不动手，邮政编码是10038啦啦啦，小朋友们快点来。小朋友们，再见。